咳白痰是寒咳，咳黄痰是热咳，咳不出痰是燥咳。记好这3招，自己在家就能调理，省去来回跑医院的麻烦。尤其是分不清自己哪种咳嗽的朋友，赶紧拿小本本记下来。第一，如果你咳嗽时痰是白的、清的，像泡沫一样，有时候还伴着鼻塞、怕冷，这通常是身体受了风寒，可以用生姜3片加上1小块陈皮一起煮水喝，能解表散寒、化痰止咳。第二，如果你咳嗽时痰是黄的、绿的，又浓又稠，感觉喉咙发干甚至疼痛，这是肺里有热了，可以用1个雪梨切块，加上10克鱼腥草一同煮水，能清热解毒、润肺。第三，如果你咳嗽的时候喉咙又干又痒，拼命想咳却没什么痰，感觉有东西粘在喉咙里，可以用银耳1小朵泡发，加上几颗冰糖，慢炖成羹，能滋阴润燥，给喉咙和肺部补充水分。都记住了吗？